这是我每天妆容精致去上班的样子，带薪全球旅行的样子，感受自然放松生活的样子。但这是我被闹着升舱的乘客扑壳了的样子，冒雨关舱门浑身湿透的样子，晴空颠簸磕得青一块紫一块的样子。每天在飞行中应对各种意外情况，但只要一回到情绪充电站，我总能打捞起自己的好心情。暖灯亮起，温柔又安静，烛火摇曳，家也变得慵懒惬意。迫不及待泡个热水澡，感受身体被暖意包围。平日里穿换了制服，在家我就喜欢穿舒服的深丝睡衣，不过经常要把它们送去干洗，总觉得挺麻烦的。但自从有了卡萨斯双级洗衣机，完美解决了这些娇滴滴衣服的洗护难题。把它们通通放进洗衣机养护湿洗，让衣服来个彻底的泡泡浴。柔洗加上激活了的绵密泡泡保护，娇贵材质能得到充分的呵护，洗完了干净又柔软。洗完呢直接烘干，1.5米的高度用起来也很顺手。3D 透视烘干能精准检测衣服夹层里的湿度，在烘干烘透的同时也能得到温柔呵护。现在天气冷了，根本离不开羊毛围巾和大衣，把它们都放进去养护空气洗一下，顺便把4件套也洗一洗。双线一体致平衡科技，就算上下桶同时运作，也感受不到一点噪音晃动，不影响我宅家充电一下。养护好啦，蓬松柔软，真的很爱这种被温暖包裹住的感觉。而且啊，它外观设计我也很喜欢，纯平嵌入在橱柜，在我的小窝里看起来简洁又满满治愈肤型。宅家的惬意在不知不觉中就能让白天的疲惫消散，闪烁点点的烛光，隐隐弥漫的花香，精心添置的每一个物件都能给家带来满满的幸福感。光影错落，小酌微醺，在热爱生活的家中，浪漫永不缺席。